紫微斗数之阴煞星。当阴煞进入十二宫，兄弟宫，总感觉兄弟姐妹之间有一只爪子，暗地里向父母告状，打小报告。财帛宫，容易莫名其妙的破财，钱财容易被人拐骗，劫财。男人有偏财运，只是财来财去留不住，女人财运不佳，但是也有偏财运，但是身边的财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迁移宫，出外容易碰到危险人物或者圈套，比如容易被骗进入传销，容易遇到邪祟之事。无论男女，阴煞在迁移宫每每出远门，总会马失前蹄，遇到各种各样的问题。不过好在任何事情都有补救的办法。官禄宫，在工作单位容易碰到小人的破坏，同事会给你打小报告，扯后腿，暗中使坏，造成事业不顺。不过如果从事跟灵异有关系职业会好一些，比如寿财殿、心理医生、命理师，搞宗教也是不错的选择。田宅宫，本命和大限阴煞入田宅宫都是同样的道理，家居附近有墓地，容易出现邪祟，睡觉容易鬼压床，解决办法就是家里供奉神佛。福德宫，人有智慧，有谋略，常会做噩梦，尤其当大限走到时更加严重。夫妻宫，家里鸡犬不宁，男女双方结婚后不容易和谐相处，最好不要和婆婆、兄弟姐妹同住一个屋檐，家里女人之间容易口角发生女人的战争。子女宫，你的子女多数是来讨债的，如果是讨债的，小孩容易惹是非，给父母造成困扰。另外，子女宫有阴煞的人不能和人合伙做生意，要小心心术不正的人。极恶宫，容易体质弱，易得医生也没有办法治好的病，比如邪病，这种情况最好找懂道术的法师看。流年，大限容易得阴病、细菌感染之类，病起突然，莫名其妙的得病，身上最好携带护身符，小心暗疾，只有在流年化科入极恶宫时疾病才会显现。交友宫，小心朋友给你造成伤害，容易遇人不淑。父母宫，和父母有隔阂，父母是来讨债的，父母对命主不信任，常存猜忌之心。命宫，命主命带小人，不论正星旺衰吉凶，均容易遭受诬陷、重伤、打击、迫害。命主性情阴沉多变，容易胡思乱想、疑神疑鬼，常无缘无故的情绪低落，容易受小人陷害暗算，加煞，思想更迷糊，加羊驼性格容易更阴沉。那么，如何化解阴煞星？阴煞只有遇到解神或天巫才可以化解凶性，三方四正有这两颗星，阴煞就不能逞凶了。阴煞和解神，华盖同宫，可以戒掉阴煞的想太多和想太坏。阴煞在宅，保证室内通风，光线良好就可以解。阴煞在迁移，出外容易遇到小人，办事容易意外失败，别人还容易对你有看法。化解方法是以动制静，主动沟通解决，动为阳就可以解阴煞的阴性。因为迁移宫是命宫的对宫，容易造成命主防备之心太重而没有可以信任的人。